我做商业策划、文旅规划的老同行们，我为大家开发的策划规划 AI 助手终于来了。前2年，大家还对 AI 嗤之以鼻，认为自己的范文稳得很。AI 除了写点假大空的废话，不能完成项目的真实分析和策划，他写的方案根本就不能用。特别是做设计的小伙伴，更是稳得一批，觉得 AI 除点画点概念图，不可能根据项目的地形地块、规划边界、水文数据和设计规范给出能用的设计图。今天我要告诉你们，我们都赶快转行了。AI 做策划和设计的时代终于来了。过去我们做个方案、画几张图赚几十万的时代真的过去了。我先给大家看一下我用策划规划 AI 助手做的完整方案。好，大家看到的现在这个方案就是用我们的 AI 策划助手做出来的一个概念性的策划规划方案。因为涉及到一些项目的隐私问题，那我大概就放快一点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整体的一个效果。这个项目是我带着团队按原来的流程做的同时，让 AI 也同步做一版方案。经过我的对比，虽然 AI 和团队做的有一些差距，但它的市场分析、商业逻辑、策划思路和最后给出的设计图已经差距不远了。我就问你惊不惊慌？惊不惊慌？为什么现在能做到？因为我花了1年时间，给 AI 建立了完整的策划和设计的工作链路，并在每一个环节建立了大量的知识库。现在我把我开发的策划规划 AI 助手介绍给大家，而且这个工具是开源免费的。我老娘都在问我，你花了这么多精力和算力打造的工具，免费给大家，你是不是有病？是，我有病。是的，我有病，因为我不干了。你们不抓紧用起来，我就分享给甲方了。因为豇豆从2026年开始 all in AI。好了，废话说了这么多，现在正式开始给大家介绍这款策划规划 AI 助手。豇豆做这一款文旅策划规划助手的初心，其实是想提高我的工作效率，让我们的策划规划小伙伴把更多的精力都放在项目的分析和创意上面，把大部分重复性的价值较低的工作都交给我们的 AI 智能体，让我们过去做一个方案，从几个星期到几个月，压缩到几个小时到几天。那为什么我们的这款工具能够实现这个目标呢？是因为豇豆给它置入了4大核心能力。第一个，我为我们的工具置入了14个核心的功能模块，并内置了15个报告模板，而且特别为它编写了8个工作脚本。这8个工作脚本就拉开了规划助手和传统语言大模型的差距。传统的语言大模型，比如豆包、DeepSeek、ChatGPT， 他们其实并不了解策划规划的真正工作链路。那豇豆基于我这么多年在一线策划规划的这个工作经验之上，把我们所有的工作链路都编写了工作脚本，然后我们这套工具也适用于大部分的 AI 工具和 AI 智能体。除了我们这4大核心能力，豇豆也为我们的 AI 工具置入了一套完整的专业的方法论。首先，我们的规划助手扮演的是拥有10年工作经验以上的注册规划师，而且他会站在甲方的角度，更多的关注项目的投入产出、可落地性，包括是否符合国家的相关规范。第二，我们不允许规划助手胡编乱造，所有的数据必须真实有效。所以你在使用这个工具的过程中，你会发现规划助手会不断的追问你，让你去补充相关的项目信息。第三，我们也要求规划助手所有的数据都必须标注数据来源，特别是对于数据的测算、估算这块，必须符合我们相关的行业规范和市场经验。第四，也是大家比较关心的一点，为什么我们的规划助手能够生成一套达到交付标准的方案？它除了一些专业的规范和能力之外，我们特别在知识库里面置入了一套满足合规性的规范，包括我们的消防、水利、国土、自然资源等等部门的强行要求。好，接下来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规划助手的14大核心功能板块。我相信大部分的策划规划小伙伴一看就知道我们的这套工具到底能够干什么。那今天豇豆
不做详细的介绍，只讲几个核心的重点。首先第一个，针对我们的资源禀赋评估板块，特别设计了一套资源稀缺性评分体系。因为大家都有这样的经验，我们所有的甲方都觉得他的资源是稀缺的，而且差异化非常大，但实际上站在市场的角度，那是一个大大的问号。所以呢，我们希望通过对资源稀缺性的一个评分，来真正的去梳理和提炼项目的核心差异化。第二，在市场和客群分析这个板块，我们特别引入了 GIS 的这个功能的，在我们项目的区域范围内，对我们整个项目圈层进行一个分析，并对我们的客群进行一个画像。特别引入了这几年比较热门的一些业态和商业模式，让我们的 AI 智能体在第一个项目分析阶段就对这些热门的业态和商业模式进行匹配和分析。第三，这个是我们现在大部分甲方比较关注的一点，就是在地文化的植入。那我们特别设计了一套在地文化的结构、在地文化 IP 的激活和在地文化 IP 的品牌策划的一个体系。那第四个部分呢，也是我们大部分规划和设计小伙伴最看不起的地方，这个也是为什么豇豆今天想 diss 大家的地方。当然，过去我们的 AI 工具在这个板块是无法去完成它的工作的。那豇豆通过长达1年时间的训练，植入了3大体系。第一是我们传统的空间布局，第二，我特别引入了5层的规划体系和期限的管理题型跟踪系统，能够让我们的 AI 智能体生成的空间布局方案相对的比较落地。那现在还充满怀疑的规划和设计的小伙伴，可以去使用一下我们这个工具，看看它的效果。第五，针对我们的业态规划和产品矩阵这个板块，特别置入了政府比较关注的夜经济板块和全时段运营的一个策略。第六，在投资测算和风险评估这个板块，配合前面的夜经济和全时段运营的一个策略，特别引入了多场景收入预测的这个模型。第七，在规范性报告生成这块，我们已经内置了15套结构化的模板，所有的小伙伴都可以一键生成我们的交付方案。第八，在商业模式这块进行了非常精细的一个设计，我们设计了5层收入结构的模型和项目全生命周期盈利策略的一个方法论。第九，目前版本的规划助手植入了沉浸式文旅、情绪消费、龙文旅融合和我们康养疗愈的专项的项目模块。好，除了我们完整的策划规划链路之外，我们还特别为我们的项目设计了2大延伸板块。第一个是关于政策申报的一个模块，辅助我们的甲方来完成相关政策资金申报的一个链路。第二呢，针对我们的土地申报和我们的合规性使用上面，特别设计了土地合规的一个指引。好，那怎么去使用我们这个功能呢？其实非常简单，因为豇豆已经把我们的规划助手打包成了一个 AI 智能体的一个 skill。无论你使用的是任何一个 AI 智能体，你只需要让它去安装我们这个 skill 就可以使用了。好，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内置的15套报告模板。其实大家一看就知道，这些模板都是当下比较热门的一些项目模板，包括我们的景区提升方案、乡村振兴方案、研学基地方案、夜经济方案、文旅商业方案、度假村方案、工业旅游方案、沉浸式文旅方案等等。好，接下来给大家重点介绍一下豇豆专门为我们规划助手编写的8个工作脚本。首先第一个是我们的知识库脚本，现在豇豆已经把我这么多年的项目方案，包括支墨上5000个项目方案，通过蒸馏训练已经建立了我们的策划规划的知识库。好，通过这个工具脚本，大家以后也可以把你的工作经验和项目方案蒸馏之后变成你自己的知识库。第二，我们特别设计了一个项目总看板，大家在使用我们这个 skill 的过程中，不需要等到 AI 把整个方案完成之后，你才能看到结果。我们在和 AI 互动的过程中，每一步你都能看到整个项目的一个进度和结果。第三，我们特别设计了一个竞品分析的一个脚本，因为传统的语言大模型，它只能基于自己已有的知识库和有限的网络搜索对竞品进行分析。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我们特别设计了一个竞品分析的一个脚本。好，这个脚本会根据我们项目的实际情况，不断的基于知识库和网络搜索
包括经典案例进行对比分析。针对规划和设计阶段，目前这个版本已经植入了 SVG 的功能分区图的生成功能，包括我们整个圈层热力图的一个生成功能。好，接下来给大家预告一下我们 Scale 的升级的一个计划。好，目前我们的这个 Scale 已经到 2.6 版本，已经能够完成从项目的分析、策划、规划、功能分区图的生成，包括方案的一键生成的全链路。那接下来的升级计划会接入更多的地图 API， 让我们整个圈层分析、热力图分析的功能进行一个增强。好，在 3.0 版本呢，我们会接入我们的 GIS 系统的一个集成，来提升我们规划设计的精度。好的，今天针对我们的策划规划助手的介绍就到这里。我希望所有做策划规划的小伙伴都赶快去用一用，然后在使用的过程中有任何的 bug 和问题，都可以随时给我反馈，以便于豇豆不断的去升级我们的 AI 助手，让它更好的配合我们的工作。好的，如果你想为自己的企业或自己的工作定制 AI 智能体，或者定制 AI Scale 的，都可以联系豇豆。拜拜。